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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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昨天介绍了六个六祖慧能接引门徒的案例。今天接下来要讲的第七个接引行师，那么这个接下来的这几个人，比如说像青岩行师、南岳怀让、眼家贤杰，从六祖坛经的描述来看，他们主要都是来求证，求应心法，是来求证来的。那么这几个人呢，尤其是南岳怀让、青岩行师啊，后来对禅宗的发展和弘扬，他们起到非常关键的作用。比如说像南岳怀让的下面有马祖道义，青岩行师的门下有石头西迁，那么后来就是由这两个人开展出后来禅宗的五家七宗。所以这个两个人啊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现在先看看行师禅师的他的这个案例。行师禅师生吉安吉州安城刘氏，闻潮汐法其盛发，进来参礼。谁问曰：当何所悟？具不落阶级。这个行师禅师他是江西吉安县人，听说闻就是听这个潮汐法其盛发，听到这个六祖啊在这个潮汐南华寺这个地方这个弘法，进来参礼，他就来参礼。谁问曰，就问见到六祖就问了，这个问呢就很高啊，不是普通的，不是要解决普通的问题啊。当何所悟？即不落阶级。当何所悟？就是做什么？通过做什么可以达到不落阶级？不落阶级就是不要落入到这个相对的世界里。阶级当然也可以理解为是次第，或者相对，或者过程，那就是说要做什么直接可以了我们的觉性，直接能够体悟我们内在的菩提自性。其实是要问这样的一个问题的，因为我们只有不落阶级，不要落入到相对里，我们才能够超越相对，只有超越相对才能够体认到绝对的这个觉悟的本体。
来师爷，六祖就反问他了，卢城做什么来？你做过什么？你曾经做过什么样的努力吗？你曾经做过什么吗？就是你在修道上做过什么？也，这个行持禅师回答了：圣地亦不为，圣地，圣地亦不为，圣地就是最高的真理，就是圣人的境界，就是空性，就是圣地亦不为。即使就是像圣地这样的最高的真理，我都没有对它升起造作，或者想得到了这样的一种心理。为就是努力或者获得，即使我对圣地我也没有想要这个努力或者获得，就是所有的他就是意思就是说我已经是在这个在修行上，我就是在一种没有任何的这样的一种这个造作的，已经超越一切造作的状态。那何况于这个普通的努力呢？就是最高的真理，我也没有这个，也没有这样的一种努力或者求取或者需要造作的这样的一种行为和心理。师曰：若何阶级？那这个六祖就问他了，那么这个过程有没有这个阶级？阶级就是还是次第了，相对了。那你有没有落入到这个相对这个次第这个过程里边呢？那也，行持禅师说：“圣地善不为，若何阶级呀？”他说：“这个圣地都不为，那还有什么阶级呢？即便是圣地最高的真理，我都不会有这个求取、这个努力获得的这样的一种行为和心理，那我还有什么？那？”怎么会有阶级呢？对头，何阶级之有？那么这个问话呢，直接就是从第一地的层面，就是从超越相对的层面，就是直探心的本性，超越一切相对。思生气之令思少众。一日，师谓曰：“汝当分化一方，不令断绝。”那么六祖对这个行师这样的一种见地非常赞赏，很器重他，令思少众，就是让他作为这个大众的少众，少众就是领众啊，就是带着大家，就像这个少一个丛林里边的这个少座班少，辅助六祖来领众修行。一日，师谓曰：“汝当分化一方，不令断绝。”有一天，六祖跟行持禅师说：“你应该分化一方，弘化一方啊，把这个顿教的法门传下去。”师既得法，
随肥青州吉州青岩山弘法少法，谥号弘济禅师。九行识禅师得了法之后，就回到了吉州的青岩山，弘法少法，就是弘法一方。我们讲行师，称为青岩行师，就青岩是他的地名，行师是他的名字。你看禅师的名字经常都是四个字啊，你看这个百丈淮海，百丈山的淮海禅师，南岳淮浪，南岳山的淮浪禅师，南岳淮浪禅师，这是一种尊称啊。那么下面讲的是接引淮浪禅师的案例，这个问话也是直奔主题啊，也是非常的直截了当。直截了当，淮浪禅师荆州杜氏子也，初结嵩山安国师，安发之潮期山靠，浪至礼拜。这个淮浪禅师是荆州杜氏的这个孩子的，最初的时候他是参访的嵩山的这个安国师，嵩山安国师，这个安国师呢也是五祖门下的一个大弟子。那么因为这个因缘不弃，所以安国师啊就推荐他到这个潮期来参拜六祖，浪至礼拜。淮浪到了之后就礼拜了。师爷，什么处胜处来？爷，嵩山。六祖问了，你哪里来的？他说嵩山。师爷，什么物凭魔来？什么物就什么问题，凭什么凭魔来，就是你带着什么来的，你来找我，你是带着什么问题来的，你带着什么来的，带着什么疑惑来的，或者带着什么问题来的。那么我们看看这个淮浪禅师是怎么回答的。说是一物即不中，说是一物即不中啊。他说我的这个问题是没有办法形容的，是没有办法表达的，你把它叫什么其实都不合适。那么这是什么问题呢？其实就是这个禅宗嘛，他所要体认的就是菩提自性了，就是以本分事，禅者就是以本分事相见。本分事是什么？就是菩提自性。这个菩提自性呢，说是一物，记不中。说是一物，记不中啊。这个叫什么？我们说叫佛性啊，叫菩提自性啊，叫佛啊，叫菩提啊，这个都是一个假名安立。从究竟的意义上来说，其实没有这些的，是没有这些的。说是一物，即不中。那么下面师曰，凡可修正否？那么还要用修正吗？可就是可以，还要用可以修正吗？修其实就是方法，正其实就是达到，
那么你现在你说的这个说是有记不中的这个东西，哎，要不要通过什么方法最后达到？我们讲明心见性，哎，我们修行的人，我们希望要明心见性。那怎么样才能明心见性？哎，我们需要做什么样的努力，才能够见到自己的本来？那我们看看六祖是怎么回答这个问题的。修正即不无，染污即不得。修正即不无，修正不能没有，但是染污即不得。所以说这个道啊，这个说这个禅宗，这个祖师讲到的这个道要不要修呢？我们讲修道，我们每天都在讲修道，道到底要不要修啊？道不属修，但是也不属于不修。我们说道不用修，我们看芸芸众生，那都不修道，可是他们都是巨大的凡夫啊，不修就好了，不修就可以了。你要不修的话，你永远都是凡夫。可是道要用修吗？道是修出来的吗？修，你要说道一定是要通过修出来的，其实也是不对的，其实也不是不对。所以说道不属修，也不属于不修，关键你还是要知道什么时候应该要修，什么时候应该不修。你需要了解道的本身，道的本身它是一个现成的东西。我们讲菩提自性啊，本来清净，但悟此心，直了成佛。这个菩提自性它是一个现成的东西啊，它是圆满具足的，它需要你去修吗？哎，我们说现在这个什么卫星啊，这个飞机啊，它没有这个东西，我们要造出来。可是菩提自性不是这样子，它是现成的，它是圆满的，它是再还不减，再胜不增。所以道的本身是不属于修的，但是我们需要接近于这个道，我们需要体认这个道。我们现在的生命是在迷惑的系统里边。我们在讲禅经的时候我们讲过了，我们的生命有两个系统，一个是迷惑的系统，一个是属于觉悟的本体。那我们如何从这个迷惑的系统里边走出来，去接近觉悟本体，如何解除这个迷惑系统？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是需要修的。但是如果我们的心行远远都是停留在这种有修有证的状态里边，其实修和证还是一种凡夫心的行为，这个还是一种妄心的行为。那我们还是远远都没有办法接近于道，没有办法接近于道。所以呢，这个就是说从凡夫心走出来的，解除凡夫走出来的这个层面来说，道是需要修的。从道的本身来说啊，它是不需要修的。如果我们有心求道，这个或者说我们前面也说过了，我们想着开悟，我们急着想开悟，我们这样有一念的开悟之心，本身就是不能开悟。所以勤存一念悟，你的内心里面有一念要悟的心理，这个悟的一念心理就是障碍，就是对道的染污。你想要开悟，这个开悟之心就是对道的染污。你想要见到，这个一念见到之心就是对道的染污。所以这个信心里面讲，信心名里面讲，知道无难，唯学简洁啊，知道无难。
这个道它是一个现成的东西，只要你的心妄想迷惑空掉了，道呢自然就显现了。但是如果我们有善恶是非取舍之心，我们执着于善恶是非取舍，那么我们的心又是陷入到妄想的系统里，那就跟道不相应。所以说修正即不悟，染悟即不得，这个表述啊非常的精彩，就非常的贴切，指出了道不属于修，不属于不修。就在我们的恍惚状态里，我们是要修的，我们要不要听的说道不要修啊、哦、不要修啊，那就那结果我们每天都在修无明烦恼贪嗔痴的，是没有修道了。是也，知此不染悟，诸佛之所护念，如即如是，无亦如是。就是说，就是这个不染悟的心，它是诸佛，是诸佛所护念的。如即如是，无亦如是。你体认到这个不染悟的心呢，我也一样。就是，这就是一个硬心。所谓硬心呢，不是说传一个什么东西。如人饮水，冷暖自知。你喝到了醋是酸的，我也喝到了醋是酸的，我们同样的体会到醋是酸的，在这个层面那就是一个相应。西天波罗多罗，汝足下出意，马鸡踏煞天下人，并在汝心，不惜数着。这里做了一个少记，这个六祖跟南岳怀旦说，在这个西天波罗多罗说你的下面啊会出一个马鸡，这个马鸡是谁呢？那就是指马祖，他可以踏煞天下人，可以呢这个就是他的这个可以教化这个天下人，印在汝心，不惜诉说。你要记住，让祸难岂回谁执事，左右一世五载，日增玄奥，后晚南岳大敞禅宗，次义大会禅师。这个南岳怀旦领会了之后啊，这个豁然气会，豁然气会的这个心得到了这个六祖的印证之后，他对自己的悟境啊就更加肯定了。那么在六祖的身边，事后的十五年，日增玄奥，对这个道的体会啊，就越来越深刻，越来越稳定，力量越来越强大。后来呢，就到了南岳去弘扬禅宗。那么下面讲这个案例，讲的是有关于永嘉玄觉。这个案例也是很典型的，就是一宿劫啊，就是一宿去求这个永嘉去见六祖，就是住了一个晚上就把他的问题搞定了，把他的大事搞定了，不是小事。永嘉玄觉禅师，温州代世子，少奇经论，今天台紫光法门，因看《维摩经》，花明心地，偶师弟子闲策相访，以其祭坛，出言暗合主意。策曰：“仁者得法师谁？”曰：“我听《荒短经论》，各有师承，后以《维摩经》悟佛，心中未有证明者。”说这个永嘉禅师是温州那个地方有个永嘉，所以叫永嘉玄觉。他是学教理出身的，那么特别呢精通这个天台的紫光法门。那么因为读维摩经啊，花明心地，就是花明心地嘛，就是开悟了。那么有一天呢，这个六祖的弟子玄策啊，这个去参访他，去这个跟他见面啊。那么两个人聊了之后啊，发现这个玄策呢，发现这个玄觉啊，
远嘉玄慈禅师啊，他说的话，跟祖师的这个大意啊是相合的，是符合这个禅宗的六祖的这些思想。测也仁者得法是谁？那玄慈说，你这个法从哪里得来的？从哪里学来的？他说，他就介绍了自己的学习。他说，我听这个方等经论啊，是不同学不同的经吧，会有不同的师承嘛。可能今天跟这个法师学这个法，明天跟那个法师学那个法。那么后来呢，这个在看维摩经的时候，悟到了这个心地法门，但是还没有人给我印证。玄策曰：威因佛以前记得，威因佛以后无私自悟，尽属天然外道。威因佛这个在禅宗里面是指的是这个威因佛之前啊，它是指的是实际理地，就是在本分事上，就是在这个佛，就是说在这个一念未生之前的事，是属于威因佛之前。威因佛以后就是指佛事门中有佛出世的，有佛出世的，这个就是威因佛以后。那有佛出世的，那么这个你的修行啊，无私自悟啊，无私自悟呢，它要有人印证的。如果没有人印证啊，就是天然外道。曰：愿仁者为我证记。却曰：我言清朝期有六祖大师，四方云集，并是少法者，若去则以邪行。结随同策来参，闹师三匝，正席而立。这个玄策啊，他这个玄觉啊，远嘉玄觉禅师啊，他就请玄策，那你给我印证一下吧。这个玄策禅师说，我人为言轻啊，这个现在这个潮汐这个地方有六祖大师，四方云集，很多人来这个求法，那如果你愿意去的话呢，我可以跟着你一起走。那这个玄觉呢，就同玄策啊来参闹师三匝，来绕着六祖走了三圈。这个以前的出家人呢，戴着一个草帽，拿了一个锡杖，光这个锡杖一跺，然后就站在那里，正席而立。那个锡杖就站在那里的，不说话。师爷六祖呢，看到他这样的一种气势啊，就说了。夫三门者，即三千威仪，八万气恒。大德自何方而来？身大我慢。说这个三门啊，要讲究威仪啊，要讲究规矩啊。这个你从哪里来的？怎么我慢心这么重啊？结曰：生死四大，无常性数。什么意思呢？他说这个生死啊，我们知道出家人要解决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问题呢？生死大事。这个生死这件事情很大，无常性数，无常的到来很快速啊，就是我没有时间跟你讲这些规矩啊。实在这个无常是很幸福的，这个生死的事情这么大，我哪有时间给你搞这些婆婆妈妈的事情啊。这个师爷何不提起无生了无束缚？六祖说，那你为什么不去体会这个无生法？你生死啊，你要体会无生法就没有生死了，体会无生法就超越生死了，体会无生法
在这里就超越了时间和空间，超越了时间的快和慢，了无数，在这里没有快和慢的，你只要你体会到无生法的，没有快和慢，也体即无生，了本无数。他说这个我已经体会到了，我现在体会到了无生法，在这个无生法上我了解到了它确实是没有时间，没有时间。是也，如是如是，这个六祖啊就给他肯定啊，说是是啊是啊，好啊好啊，那你体会到了就好嘛。贤觉翻祭威仪礼拜，悉仪告辞。这个贤觉这个时候才开始祭祖威仪，因为得到六祖的印证呢，他要这个感谢这个印证这个之恩，所以他要礼拜，礼拜完之后呢就要告辞啦，马上就要走啦。师爷反太速乎，你怎么这么快就走啦，怎么住一个晚上什么之类的嘛。也本自挥动，岂有束缚。接下来六祖的这个问话又引发了下一个层面的这个机锋问答。本自挥动，岂有束缚，本来就没有动，我现在体认到了这个法，这个真理啊，它本来就没有动，哪有什么快和慢，在这个无生法上其实是没有动也没有静，它是如如不动的。所以这个祖师门相见啊，你发现他们都是以本分事相见，他们讲的不是世俗的事情，他们处处都是以本分事相见。就说这个本自非动，这个非动就是指的是体会到了这个觉性空性，岂有束缚，哪里有什么快和慢啊。就是说一个人要是体会到这个无生法了，他就不会执着这种时间上的快和慢，快和慢都是人的分别，都是人的执着产生的。师曰：谁知非动？六祖说：那谁知道非动啊？谁在知道这个非动啊？我们说有人说啊，我证到了，或者我怎么样呢，就是我们一般人的概念。如果他事实上，如果你觉得你证到了，有个你，有我相，有人相，众生相，少者相，事实上你并没有真正的证道。真正的证道它是超越能所。那你现在说这个你体会到了这个不动的这个本体，那随之挥动，其实这个六祖又对他做进一步的审核考核。那现在看看永嘉禅师也回答怎么样回答啊，他说仁者自身分别，就是你在分别。这个师爷，那六祖又给他下一个套子，说汝甚得无生之意，你对无生法很有体会啊。我们如果我们大家听到了肯定觉得很高兴啊，我对无生法很有体会。那事实上在无生法里边有没有体会不体会的这个问题呢，如果有体会，其实它还是一个意识层面的，还是有能所的。其实在无生法里边，这个般若空性的智慧证的空性在这里边啊，它是超越能所，没有体会与不体会的，它是超越我们凡夫的这种体会和不体会层面。但是因为这个永嘉贤觉啊，他确实已经证到体认到这个无生法了，所以呢他一点都不上当。这个他说无生岂有意，无生在无生法里边是没有体会与不体会的，没有体会与不体会的。师曰：无意谁当分别，那如果说没有体会，那谁知道呢，谁去这个分别，
什么无生无生法呢？认识无生法呢？那么这个贤者，这个贤者禅师就回答：分别必非异，虽然分别，但不会落入到体会和不体会，这个能和所的这样的一种执着里边去。虽然分别，但不执着。虽然分别，但不执着。是曰：善哉，少留一树，实为一树节；后着正道歌，盛行一世，亦也无相大慈，实称为真觉焉。那么这么对答之后呢，那么这个贤觉呢，就在这里留了一个晚上。那么当时人们都称他为一树节。那么后来这个贤觉禅师有一个很有名的正道歌，这个正道歌非常好啊。这个对禅宗有兴趣的人可以把它背下来，这个念起来也是蛮顺口的，内容也好，文字也好，道理更好。那下面结引呢是第九个案例，第十个案例，就是结引智凡禅师。智凡禅者，智凡出昌无主，自谓已得正少，安居禅坐即二十年，师弟子贤策，由方至何处，文桓之名，赵安问迎，汝在此做什么？说这个智凡啊，这个他曾经参过五祖，以为自己已经得到正少了。正少就是这个，其实就是一种从正见，正的空性所体认到的这样的一种觉少，这就是正少，从正悟空性所体认到的一种觉少叫正少。那正少事实上是要建立在正见和正念，正念就是要无念，无念无念，体认到无念的心体，那么这种般若三昧就是正少。安居禅坐，这个他结了一个庵，草庵，然后在那里打坐，坐了二十年了。那么当时六祖的一个弟子贤策啊，他游荒到了何硕这个地方，那么闻到这个智凡禅师的名字啊，他就去拜访他。然后拜访他了之后呢，就问了：你在此做什么？你在这里干什么？凡曰：入定。策曰：汝因入定，为有心入，为无心入耶？若无心入者，一切无情草木瓦石，定何得定？若有心入者，一切有情寒食之流，亦应得定。这个你说入定啊，你现在说入定，那么好，现在问问你，你入定是有心入啊，还是没有心入呢？你入来说有心定还是无心定啊？有心入还是没心入？若无心入者，如果无心入，那我们知道一切草木瓦砾呀，都是无情的，他们无心，那你无心入的，你得定的，他们是不是也得定了呢？若有心入者，如果有心入，一切有情寒士之流，一定得定。有心，因为一切有情都是有心的，那你有心，你得定了，那么他们有心，是不是他们也得定了呢？凡曰：我正入定之时，不见有无之心。策曰：不见有无之心，即是禅定，何有出路？若有出路，即非大定，凡无对良久。这个智凡禅师就说了：我在入定的时候啊，是不见有无之心的，也就是说是超越有心和无心。那你真正超越有心和无心啊，这是大定啊，这是禅定啊，这是最高的定啊，就是我们自性的状态，我们觉性的状态，它是超越能所的，它是时时刻刻都是如是的。
所以说不见有有无之心，即是禅定，那就是一种禅规的一种觉性的状态。那么这种觉性的状态呢，它就是一种大定。在这个大定的状态里边啊，何有出路呢？哪有出和入呢？出和入都是属于一种意识的意识的作用。当我们提论到这个大定呢，时时都是在这个大定里边啊，它是没有出路的。若有出路即非大定，如果有出有入啊，就不是大定，那就是声闻尘所讲的这个定啊，是普通的禅定，四禅八定的定，即非大定啊。凡不对，这个字凡没有回答，没有办法回答。良久，过了一会儿，问曰：“师是谁呀？”就问啊，你是跟谁学呢？能给我提这么尖锐的问题啊？蔡曰：“我师潮汐六祖，我的老师是潮汐的六祖。”那智凡就禅师就说了：“那么六祖一何为禅定啊？六祖到底以什么为禅定？”蔡曰：“我师所说妙藏圆寂，体用如炉，无印本空，六尘非有，不出不入，不定不乱，禅性无住，离住禅寂，禅境无声，离声禅响，心如虚空，亦无虚空之量。”哇，这个多高的禅定啊！就是六祖的禅定，就是禅宗的禅定。禅宗的禅定呢，它就是立足于觉性的本体，这个觉安住在这个觉性的本体，体认这个觉性的本体，这才是真正的定，这才是大定。他说：“我师所说妙藏圆寂，妙，藏就是藏然，如如不动；圆就是圆满，寂就是安静。这个指的是什么呢？指的就是这个菩提自信，当我们安住在一个菩提自信上的时候，那么在坛经里边就叫做一行三昧，或者叫这个般若三昧，体认这个般若三昧。那这个觉悟的本体呢，它本身是体用如如啊，它的体和用具有如如不动的特点，如如不动啊，它不被无意外尘所恼，所以叫体用如如。那么在这个菩提自信的状态啊，我们当下能够看到的是什么呢？无印本空，六尘非有。当我们安住在这个菩提自信上的时候，你真正的能够体会到无印本来就是空的，六尘本来就是也是空的，也是了不可得的。所以这里就是一真一切真，万境自如如啊，万境都是如如的，不出不入，不定不乱，在这个状态里面没有出定和入定，也没有定，也没有乱，超越定和乱。禅性无住，离住禅寂。禅性就是这个禅的体啊，禅的体是什么？就是觉悟的本体。这个觉悟的本体啊，既有无住的特点，所以我们讲到禅门修行的三大要领，无相、无念、无住，就是觉悟的本体呢，它具有无住的特点，所以离住禅寂，离超越了这种住在这种安静的状态里，就是禅静无声，离声禅响。这个禅这个觉悟禅性，这个禅性，禅的本质是什么？禅的本质是什么？什么是禅？禅的本质其实就是菩提自性，就是觉悟本体。那这个觉悟的本体呢，是无声，是没有声的，所以它超越了禅与非禅的这个想法，这个是禅，那个不是禅。在这个觉悟的本体上，这些都是了不相干的。
心如虚空，亦如虚空，亦无虚空之量。这个心啊，就像虚空一样，在禅的状态里边，它就有空的特点，但是呢，又不执着于虚空的相。禅就有无的特点，但是呢，又不执着于无，空的特点，但又不执着于空。如果执着于空，执着于无，那么同样这种执着啊，同样会障碍了我们对禅性的体认，对般若智慧的体认。梵文字说：“近来解痴是问曰：仁者何来？凡即属前缘。前缘，这个智方呢，听了这个玄策啊介绍了六祖所讲的这个禅坐啊之后啊，他就来拜访六祖。那六祖问他：你从哪里来呢？凡即属前缘。这个智方啊，就介绍了。”这个跟这个玄策见面的情况，是曰：诚如所言，不但心如虚空，不着空见，应用无碍，动静无心，凡圣情望，能所即明，性相如如，无不定时。这个六祖讲是的，确实就是像玄策所说的那样。那么你应该要怎么样的去体认这个禅性呢？就是你要心如虚空，心要像虚空一样，要像虚空，就是但是呢不着空见，不着空见。我们平常的人，我们总是心有所住，心有所着，所以我们就没有办法体认到像虚空一样的这样的一种心体。心的体就像虚空一样，它具有空旷无限的特征，具有无相无所得的特征。所以这个佛经里面经常用虚空来比喻我们的心体。但是呢，我们也不要执着虚空。我们说心如虚空，其实并不是说让你去执着有一个空相。如果你去执着一个空相呢，事实上这个空相也会成为我们的一种妄想，也会成为我们的一种执着。所以说要不着空见啊，不着空见，不仅要通过虚空来扫除我们的有见，但是呢，如果扫除有见之后啊，我们就会落入空见。所以呢，六祖担心我们落入空见，又要告诉我们要不着空见。我们知道虚空是空的，但是虚空里边是不是什么都没有啊？不是的，虚空还能含万象，能含摄万象，而又不为万象所污染，这才是虚空的特点。所以要不着空见，应用无碍。在这个一切境界中，我们都能够通达无碍。用能够用观照的智慧，去了悟它的真相，又心无所住，动静无心，动和静里边我们都不要执着，动的时候不要执着动，静的时候不要执着静，不着一动，不着一静，不是说不要动或者不要静，凡圣情望，同时我们也不要执着于凡和圣。凡和圣啊，这个都是相对的，在觉性的本体里边啊，是要超越凡圣的这个概念，执着能所即明，要超越能和所的执着，不要陷入到能所的执着里边，性相如如，无不定时。当你能够这样做的话，你就能够体现到一切性相都是如如的，都是真实，都以最真实的面目出现。就是当你安住在觉性上的时候，你就能够动静无心，凡圣情望，能所尽明，心相如如，无不定时，时时都在定中。凡一是大悟，听了这个六祖的开示啊，这个智凡啊就大悟，二十年所得心，
都无影响。就是长时间以来修行的，在这个禅修的过程中，所有的这些执着啊，这些妄想啊，一下子都空了。其业河北世俗闻空中有声曰：“凡禅师今日得道，凡后礼持，复归河北，开化世众。”这个晚上啊，这个河北的老百姓啊，听到空上有，可能有哪一个护法神在喊啊，说这个凡禅师今天悟道了，通报了一下，广播了一下，结果大家都听到了。那么这个智凡禅师从六祖那里开悟之后，他就回到了河北啊，去教化世众。接下来呢，这个案例啊，要讲的就是这个神会，讲的是神会。有一童子名神会，襄阳高士子，年十三，自义泉来参礼。师曰：“知识远来艰辛，凡得本来否？若有本，则何始祖？试说看。”这个有个童子叫神会，这个神会后来这个对这个南宗啊，南宗的弘扬啊，他的贡献很大。他专门写这个写了一个什么叫显，写了一个显宗记，就是弘扬，就是因为不是这个六祖去世了之后嘛，圆寂了之后嘛，就南宗北宗，南能北秀，顿渐之争，那这个神会呢，他呢为了这个能够弘扬这个南宗的顿教法门啊，他做了很多的努力，最后这个顿教法门南宗啊，在这个禅宗里边起的这种正统的地位，所以他的贡献很大。那么现在在六祖这里所讲到的这个坛经里面记载的这个神会啊，这一段也是蛮有意思的。说这个神会呢，是襄阳，就是湖北那边的，十三岁从义泉来参礼，从义泉应该是就是义泉寺，是可能是神秀下面的吧。师曰，那这个六祖问他说，这个你从远来艰辛，知识就是这个六祖啊对大家的客气的称呼，是说你远道而来很辛苦，凡将得本来否？你得到本来了吗？本就是根本啊，这个禅宗呢，它就是要我们去了悟生命的根本。像永嘉禅师讲的，淡得本，不朝末啊，莫朝末啊，这个本就是基础，是整个修行的基础。那现在呢，这个六祖问你得到本来了吗？若有本，则何是主？如果你这个有本，那么你能够在你的生命中啊，这个你就应该能够了解你生命的主人，主人翁。会曰：“不住为本，见即是主。”这个回答好像没什么问题哈，回答的也是很有水平的。说无住为本，无住，心无所住嘛，这个是本。见即是主，能见的心就是主人，能见的就是主人，见即是主，这个能见的就是我们生命的一种自主的作用，就是主人。师曰：“这沙弥真何起次语？”就是说这个沙弥，六祖说：“这个沙弥啊，这个真何
其次于其次就是说就是对这个问题的认识啊，就是说的是很草率的，其次就是有草率的意思啦，哎，就是会乃问曰：和尚坐禅，观见不见？是以拐杖打三下曰：我无打鲁，是痛不痛？对曰：一痛一不痛。这个会就问了这个神会啊，他就问六祖说：和尚见坐禅见不见啊？你坐禅的时候见还是不见？那这个六祖呢，就拿着拐杖打了神会三下，说：我打你痛不痛？那神会说：也痛也不痛。那这个六祖说：无一见亦不见。我也见也不见。那神会问：如何意见亦不见？你看他还变得蛮主动的。师曰：吾之所见，常见自心过谦，不见他人是非好恶，是以意见亦不见。六祖说：我说所见啊，我经常见到自己的过失，不会去看，不见的是不见他人的是非好，见的是自己的过失，就是作为修道人啊，应该既有的这个态度。所以我说我见也见也不见。汝言亦痛亦不痛如何？你现在说也痛也不痛，怎么回事啊？汝若不痛，你若不痛，那我问你跟木头有什么差别？若痛，其同凡夫激起悔恨，如果痛的话，那么就会同于凡夫，因为凡夫会执着于痛相，会执着于痛相。那你执着于痛相的时候，就会起嗔恨心。我们被别人打的，就会起嗔恨心。汝向前见不见是二边，痛不痛是生灭。你前面说的见跟不见啊，就是两边，是两边。其实真正的见性啊，到底是见还是不见呢？啊，见也是不对，不见也是不对。波若无知，无所不知。这个深造这个写过一部论，叫做《波若无知论》。波若无知，但是无所不知。波若无知，这个知不是意识层面的知，但是又不是像木头一样的无知。所以波若啊，它不是属于知与不知的范畴，见性呢也不是在见与不见的范畴，见是凡夫，不见是木头。到底见还是不见啊？见不见都是不对的。所以呢，见与不见的问话，本来就是属于二边啊，这是属于二边化，二边化。而禅者的见性呢，是要超越二边的。痛不痛是生灭，痛与不痛是生灭。痛的时候就是落在生和灭上。如自信且不见，感而弄人。你自己都没有见性啊，你还这个质问，来质问别人。神会礼拜回去啊，神会啊，那么被这个六祖啊教训了一顿，叫礼拜回去。师又曰：汝若心迷不见，向善知识问路；汝若心悟，即自见性，依法修行。汝自迷不见自心，却来问吾见已不见，吾见自知，岂待汝迷？汝若自见，亦不待吾迷，何不自知自见？乃问吾见已不见。这六祖说啦，你心迷不见，你自己的心在迷的状态里边，你的这个内心啊，还在迷惑的状态，没有见到本性。那没有见到本性呢，应该要向善知识问路。
你要请求善知识，就是给你开导问路。汝若心悟，即见自性。汝若悟了，如果你悟了，从这个迷惑的状态走出来的，那也就见性了。依法修行啊，可以依法修行。汝自迷不见自性，却来问我见与不见。你自己啊迷啊，没有见性，不认识自己心的本来，却来问我见不见。无见自知，岂待汝迷。我见就是我自己如人饮水啊，无见自知就是见性，事实上就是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可是我见呢不能代替你的迷啊，我见不能代替你的见啊。所以无见自知，岂待汝迷。汝若自见，亦不待吾迷。如果你见了，你也不能替代我，何不自知自见。所以呢，既然不能替代，那我们应该就叫自知自见，学会自己去了悟心性，自己去见性。乃问吾见与不见，你不自知自见来问我见与不见，这有什么意义呢？神会在礼拜一拜，求谢过欠，无情给事不离左右。神会再忏悔，再度忏悔。祖师给他做的，六祖给他做的精彩的开示，再度忏悔。一日师告众曰：吾有一物，无头无尾，无名无字，无背无面，诸人凡是否？有一天，这个六祖说的，我有一个东西，没有头，没有尾，没有名字，没有背面，你们认识吗？你们认识吗？神会出曰：是诸佛之本源，神会之佛性。也给他贴上一个标签，这是诸佛的本源，神会的佛性。师曰：向汝道无名无字，汝便犯作本源佛性。我不是跟你们说过了吗？没有名没有字啊，你又叫做本源佛性。汝像气有把毛盖头，也只成知解中途啊。就是说你这个将来呢，可以这个到一个地方结一个草庵，茅草庵，用茅草盖在头上遮蔽风雨啊。这个当然这个可以是一个字面上的一个意思。那另外一个意思呢，就是说你的这种认识啊，永远都是停留在一个概念的层面。因为这种概念啊，事实上呢，它会掩盖着我们对真理的认识。我们的认识如果停留在对概念的执着上，最后呢就会遮蔽的，就会我们就不再去进一步的去认识事实的。我们读书人最容易出现的就是这个毛病，就是我们把知识层面的认知当作是事实层面的认知。我们有了知识层面的认识之后，我们不再去追求事实层面的认知，那么这个知识层面的认知啊，恰恰就是掩盖的事实层面的认知。所以禅宗为什么要不立文字呢？就是要我们从知识层面的认知里面走出来，直接去体认事实层面的事实。所以六祖会批评神会呢，你这样子呢，今后只会成为一个知解中途啊。知解就什么叫知解中途呢？就是停留在知识层面认知的人。祖师灭后，废露经络，大弘潮汐顿教，着显宗迹，盛行一世，是为何者禅师？那么六祖灭了以后，这个神会啊，就进入经络，洛阳弘扬顿教，还写了显宗迹，盛行一世。那么后来人们称他为何泽禅师，对禅宗的贡献还是蛮大的。我们休息一下。